千古，欺师灭祖，盗偷神器。如此我们说好的交易也许应该再谈谈了吧。今日判你六界极刑。此剑名曰断念，绝情断念。师父，我求求恩明，不要。我从人间来，又回到人间。娘亲。萧公，什么是仙？什么是魔？修炼成仙，堕入成魔。姐姐，这里的花好漂亮啊。你执念太深，不可修仙。后悔了吗？玄武忘了六界。别以为我不敢杀你。你敢过这绝情池吗？你骗了天下人，你还不是一样爱上了妖神？如今我花千骨想做什么，都由不得你说教。